没理。PG 1530，有梅关，东天柱，东南青藏山，南有真水，出东北游山，南进江田镇与昌水河，西南流左和平田水、芙蓉水、右河，东西水至长浦桥，北坑水和衡水南流入烟，水出梅岭，右卫之大禹河水也。右西河长潭水，过周至南楼船水自西北来注之，西南与修人水河。右北那半径水入始兴，右西北分水二石峡水出为康熙水入仁化，有平田、红梅、百顺三旬司，有宝昌邑、旧临江邑、废始兴冲、凡北丹凤山，南鸡山，北真水自周入，西南至元岭铺，越溪水北流河烟，右南墨江，出西南沙子岭，以东为清化水，区西北为凉散水，右河响水为始兴水，及古斜街水也。右西北过县至南与关石水河，右西北河三真水入曲江，有清化进寻思，在陈邑、连州直隶州冲南隶南韶连道，出延明至隶广州府。雍正五年升为直隶州，祁阳山、连山割隶，嘉庆中连山直隶东南距省至760里，广80里，茂168里，北极高24度48分，经师偏西4度17分，领县一南人家，一名真女山，西南昆湖，西北贵阳，黄水在西一明匡水，汉至以为惠水，上源为泸溪，出西北黄叶岭，又曰孽水，南以东过归峰山，东北和奉化、